锦标赛怎么报名？然后左下角有网址，左下角有网址，左下角有网址。电脑浏览器打开。今天的小姑娘们都去比赛了，没有几个去比赛的。我觉得啊，说实话，能有几个去比赛的？这是啥开局？这个是叫做我也忘了叫啥了。这个是反过来的那个什么？反过来的尼姆佐维奇新度，反过来的尼姆佐维奇新度是吧？啊，不是啥好布局，不要学啊，不要学，不是啥好布局。他应该保护一下这个 C 线叠兵，走个 G C8什么的，没啥意思的布局，纯粹就是下中局的棋，没啥意思。小朋友极其不推荐。总共有多少人下那个比赛啊？我知道女子的那个比赛开始了，女子的快棋的。小年龄组的肯定好下，咱们这比赛太难下，比咱们这比赛简单多了。下个英国是吧？行，这样过来的话，他的兵有点那个什么呀，对吧？兵有点那个什么 A4，不着急。直播候选人赛吗？候选人赛我估计就不直播了吧？怎么可以看盘棋？每天回顾一下候选人赛直播，那得到几点了？候选人赛是几点开始下？凌晨开始下吧？凌晨开始下，身体怎么熬不住啊？这肯定走错了他，对。现在这个棋我可以先冲 H35，不着急，这是一个典型的好像对坏象是吧？马在 C4这里可以塔住，但是过来换我，那我不着急，先把车过来。像这种棋我还是比较得心应手的。他上来，我再把马上去，这个叫步步为营是吧？步步为营，然后象再转回来，不着急。我典型下来这里堵死了，再转回到第2局，因为这马有可能去到第5，我正好这里可以一个扇形控马，把马控住。OK， 这个棋被我控的估计有点迷惑，现在不知道怎么守这个 A5 兵了。这里下来是什么意思？这欺负我吗？我吃了你呗，对吧？再退回来，稳健是吧？要的就是稳健的这个效果。他现在要干嘛？这里要弃子吗？我说实话，很想把这个兵吃掉，这边弃子没有弃啊，吃啊，吃完再退回来。有一个铁马在这里，他什么也做不了。这个象太难受了哈。有兴趣要去学怎么下局面棋的，这盘棋可以去重新看一下。这盘棋可以去重新看一下，比较简单低基础的，利用一个叠兵，然后去慢慢的去扩大它的问题。然后最终因为一个叠兵，然后导致了整排的坏兵，国际象棋的一些理论。这没有用是吧？这个我都看到了。然后现在这个棋的话，我有2种选择，一种是 F3 冲一步 G4 冲起来，另外一种我就不认识它了，我就开始冲这边了。采取哪种下法？感觉2种都行，不认识它吧，给他个 F3 点机会，当然也没什么用。刚才马 G5 不好吗？我不知道你说的什么时候马 G5。冲吧，第4走错了，对，一下就白打有了，没错。第4走错了，第4把自己的兵进全堵死了。王老师该刮胡子了，好的，头发也该剪了，头发也该剪了。再忍2天，再忍2天，再忍2天。在这里冲起来是没有棋的是吧？再确认一下。怎么下快棋赛？左下角有网址，现在电脑Pad 打开浏览器左下角就可以下。然后下一周的话，手机就可以下，手机下载超越国象 APP 就可以了。手机下载超越国象 APP 就可以，这还是没有用是吧？这个马像一座大山一样，它始终没有办法去逾越是吧？去青岛理发吗？用不了，用不了。那个家门口队友不用跑那么远，这不行了，真不行了。走这个的话，我看啊，我是吃掉上马还是直接将？直接将好像没有赢棋，吃吧。等一下啊，我看我吃掉，不要被他偷袭了。他给我来个偷袭，然后后 F1，我得小心点。马 F6 吃掉好像也不是连将杀，是吧？吃这个吧，吃这个的话就意味着他没有办法对我的王造成威胁了，是吧？要赢棋的时候肯定是有多猥琐下多猥琐，这是毫无疑问的，把自己的王守住，不给他进攻是吧？这是最好的赢棋方式，不给他进攻。对，4月份去青岛下团体赛。